环游欧洲第十国芬兰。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带 Tiger 来见见这个世界上唯一官方认可的圣诞老人。其实呢，这里是一个集住宿、餐饮、娱乐、购物为一体的主题乐园，位于环北极圈地区最大的城市柔瓦涅米附近。冬天会是这里的旅游旺季，人们会住在小木屋里等待极光，白天的时候也可以参加驯鹿拉雪橇、狗拉雪橇等雪上活动。20多年前我来的时候，这栋建筑就在，所以印象特别深。然后当时呢是冬天，地上全部都是雪，看不见北极圈这条线的，地上这条线看不到，那什么就是上面的这条拉起的这个绳告诉你这是北极圈。一个壮举，我的家要回家要跑这么远，6680公里，还是直线距离，跑回家要10000多公里。更重要的是，这里有世界上唯一官方认可的圣诞老人。我们要去拍照了，呀，去吧。This one turned out but I don't. Ah, good.Thank you. Bye, thank you. 谢谢，圣诞快乐，恭喜发财。Yeah. You know so much Chinese. 在西方文化里，圣诞老人是那个在圣诞节的夜晚偷偷给他们送来礼物的人。所以很多西方国家的小朋友，至少在上学前，他们是坚信只有向圣诞老人要礼物才是最靠谱的做法。有很多的家长为了给孩子们的童年留下美好的回忆，他们真的是做戏做全套。他们会提前准备好一封信，然后当着孩子们的面从信箱里拿出来，告诉孩子们我们受到圣诞老人的邀请了，要去拜访他了。然后一家人就欢欢喜喜地来到圣诞老人村，孩子们会当面告诉圣诞老人他们今年的圣诞愿望。这个圣诞老人还偷偷地告诉我，大部分的亚洲年轻女性都会向他要一个男朋友。每年来到这里的游客人数不仅超过了当地人的数量，也超过了当地驯鹿的数量。看看，还有哎呦，这你可胆儿够肥的啊！胆儿真够肥的，闻闻这大驯鹿。咬不咬啊？整个这个自助啊，所有这些吃的，包括饮料、月橘果汁、牛奶、咖啡，各种饮料随便，都包含在内。甜品、饼干，一共每个人14.9块，我觉得性价比非常高，推荐。好，散会。